呗，放上面。屎钻进去，有锈的。现在开始剪吗？中分还是偏分的，就这样分的吗？对，是四六的感觉。按照原来的发际线吧。嗯。啊，还有发际线。多一点，不是高分。
资源就会比别人多。跟个葫芦娃一样啊，跟个葫芦娃一样，好看，好看的我那个地方都不用剃了，要剃的话你不是更缩短了？因为你好歹给我留个齐耳，你要这么长作用？那你没用，留长了有啥用？关键是留长了有用。
后面你剪的时候可以不给我剃成光光的吗？嗯，这个必须要剃。但是你不剃它长得快一点。剃了长得更快。我不剃。没法剃了。长度不可以吗？不行，后面到了要推推子推的。但是不推也可以呀、啊。哎，我拿着吧。是不是有点残忍？这也太难受了吧！他剪了之后还让我自己拿着，难受不难受？哦，这也太难受了吧！剪个头发能剩啥？3年后你又长发及腰。长发及腰有什么用啊？我，我不想说了，你还让我拿着，这太残忍了。分一丝回去给我做个纪念吗？一点点。那个鬓角。鬓角，稍微给我长一点点吧。嗯，今天不聊这个话题啊，好好工作，好好工作。此时吗？嗯。剪个头发至于吗？这是我生平第一次剪这种头发，你知道吗？所以说要体验一下，挑战一下。以后再尝试就是光头了，是吧？男的愿意的话也可以的哦。我谢谢你，不愿意，不要出门呀，对。别动。戴个假发。是啊，戴个假发，假发不贵吗？假发。我们提供。那我何必呢？剃个光头又戴一个假发，尝试一下，体验一下，委屈自己，体验一下光头什么感觉、啊？去那会儿拿乱了哦，你要是拿乱了拿掉了你就亏大了哦。不会啊，我没有，以后就没有头发了。
说了，留下我的。来，你看到你后面，你会后悔吗？不会的，我看不到。嗯。我顶多也就可能摸到它。还没气呢，着急什么？你干嘛？该干嘛？你这样你又影响我工作。
深叹一口气，你看，有点想哭。嗯，不要那边转。哦，嗯，对。不要安慰我，谢谢你。不是，我是说头型来说，因为我们现在剃光头啊，有些人剃的后面好像好丑。这个不是要剃成光头的那样子吗？是啊，这个锥子，锥子还得。就这样不行，一定要那么光吗？要效果。反正他最后还不是要找出剃的话，哪能感受到？别哭，小和尚。把头发下来，我感觉我要崩溃了。嗯？崩溃啥？这不对，还是长发吗？哇，你剃了好多啊，兄弟！剃了我大半个脑袋。没有，剃的是一样的。我发。后面只有这么一点吗？那不是风一吹就没了？怎么可能呢？
后面你这么厚，光这边都这么厚，这一块全是后面的头发的，基本上这里这一块全是后面的，这个才是前面的，这后面完全盖完。盖是盖得住，但是这里太薄了吧。这哪里还会薄，你待会儿别嫌厚就好了，你到时候你别说我给你留那么多。不可能，我觉得很有可能。然后你别剃，你不要剃掉我。到时候你别说我留多了热。这剪了这么长吗？有。你要剪多长？这个后面不可能太长的，我让你头低着的。你看，我好怕你给我剪到后面漏风啊！这一斤长的。这个。管了吧，这太短了吧。你别动了，太短了，别动，我待会后面那个。兄弟，太短了，叫你别动啊，你一动的话它只要一歪它角度就不一样了。兄弟，你千万别动啊，再动的话，真的就很麻烦。走低一
可以，漂亮。嗯，太短了吧？还说到这里，还说到下午，骗人的鬼！哎，你别着急嘛，亲爱的。你只能越剪越短，你不可能给我。对，谢谢。你这个后面剃光了有什么？那有什么区别？意义上的区别。看看我当时叫你在一个地方不要动。非不听我的，要稍微短一点点，再说吧。剪个头发再看我吧。你稍微快一点。嗯。你稍微快一点，我感觉我已经在崩溃的边缘了。有没有那么严重？你现在后悔有什么用吗？应该没后悔吧。你这还不后悔？你不觉得我剪短头发很丑吗？那也有气质。过来。哦，颜色是吗？没事再弄啊，给他墨仔，拿卡墨仔。你要弄银行卡绑定了好吗？你弄其他的好吗？不行。有充电器吗？我手机没电。为什么这里不往外翘？这个没关系，待会我帮你一起他们一帮就好了。点吧，没事，丑的话也就丑两年。你怎么能把它卡在耳朵上呢？不能卡掐在耳朵上的。啊，对。
哭了。我的天哪，剩下了我10岁。